海巡署别开生面，首创舰船厨艺结合舞蹈艺术，以雄伟无声的海巡舰为舞台，优美而伤感的舞姿为挥别礼，展现海巡独特的力与美。在兴达港为伟星舰、澎湖舰、花莲舰及巡护1号4舰一船办理联合厨艺典礼。海巡署舰队分署首开国内船舶厨艺典礼之先，邀请台湾芭蕾舞团在白色的钢铁舰船上，在即将涂销的船名船边前，以优美的肢体与纯白舞衣，结合高雄巴洛克独奏家乐团演奏的名曲《月夜愁泪光闪闪》，与全场来宾共同向4舰一船送别。最后由海洋委员会主任委员管碧玲及贵宾将船名一笔一画涂去，让他们正式退下海上任务。On behalf of the Manila Economic and Cultural Office and our chairperson and resident representative, Attorney Chelay Velicaria Garafil, I thank the entire Taiwan Coast Guard family for allowing the Kaohsiung Extension Office to witness this historic moment, the decommissioning of patrol vessels Penghu, Hualien, Weising, and Patrol 1. 我谨代表驻高雄马尼拉经济文化办事处及本处主席兼驻台代表，感谢台湾海巡署大家庭，让高雄马尼拉经济文化办事处有幸见证这个历史性的时刻。澎湖、花莲、伟星舰及巡护1号船的联合厨艺，工作人员协助一下主委及各位贵宾戴手套。那敬请拿起涂好油漆的滚筒油漆长杆。那再麻烦主委及处长稍微留意一下，我们的油漆杆非常的重，那请小心的拿取，工作人员请立即给予协助。关务长这边也是那个油漆杆非常的重，请同仁协助。好，主委跟署长，我们稍微停留一下，将你的目光往左方的媒体朋友看，我们一起为这个重要的历史时刻留下美丽的纪念画面。好，我们恭请主委及各位长官移除巡护1号舷号，同时也请关务长帮我们移除伟星舰的舷号。涂销巡护1号及伟星舰等厨艺舰的舷号，述说着伟星舰、澎湖舰、花莲舰及巡护1号船圆满地完成守护海洋的任务，功成身退，正式除役。伟星舰、巡护1号及其他船在海上服务的这30年的辛辛苦苦的点点滴滴，此时此刻也终将随着油漆的涂上而画下了句点。诚如同刚刚所有贵宾所说的，伟星、巡护1号、澎湖及花莲并不是画下句点，而是永远的留存于所有人的心中。敬礼。